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车轮。这个车是个15年的 A4。咱们试一下这车主反映异响。路上跑着过坎，特别是凉车啊，别管过坎还是说有时候踩刹车都会滋滋哇哇的异响。咱们去路试一下，走。这是15年的车，目前跑了是83000公里，跑的也不多啊。现在下坡，从我这个门店下来的这个坡上就能听见吱吱哇哇的异响，听见了吗？这样，我把麦拿这儿听一下。相当明显。再下一下，听见了吗？两边都响。让交错的摩擦的。对。现在咱们路试一下，看看。异响在平路上的话，遇见坎儿或者是稍微大一点的减速带，它也吱哇吱哇的。我刚才听见了一声特别大的声音，就是它跑到70迈左右的时候，稍微点刹车，或者是你比方说这个平路上忽然有个缓坡，就是大的那种缓坡，整个车一上一下，那个声音才叫大呢，吱哇，就那种声音。就是你30-40迈，然后点刹车打转向的时候也是吱哇吱哇响，反正都是同样的一个滋哇滋哇响，并没有说那种咯噔咯噔那种况的响啊。这个车的机脚也不太好，震动大，像奥迪自6-7万或者是8-9万公里左右的时候，这个机脚都状态都不是特别好了，已经共振。来回也可以。其实它这个大臂的胶套就这样一起步一踩刹车，但是必须你得踩急点，它就已经产生矿亮了，知道吧？试它这个响声最好试了，就这个大臂这个一起步点刹，就这样一起步点刹，听见了吧？空空的，不用起特别猛啊，就轻微一点，正常的起步。点刹的话，脚距一点它一松，一点它一松，就已经能明显的感觉到大臂它那个两个大胶套已经旷了。A4、A6 还有那个帕萨特，还有迈腾，那大臂胶套基本上都这样一试就出来有没有问题。现在咱回去上架子看一下，基本上所有响声就是这个大臂的框起步，然后还有就是吱吱哇哇响，过坎了、转向了、踩刹车了，吱吱哇哇响。但是这个吱哇响，别管踩刹车还是过坎，都跟这个我估计跟那直臂的胶套有一定性的关系，还有那个弯臂的胶套也有关系，跟球头没有关系。现在回去上架了。像这个前面这个路就有个大缓坡，咱们听一下，看看它响的厉害不？听见了吗？听见了。叽叽哇哇的，这还不够快呢。这刚才是50迈，
这要是70迈的速度过那个缓坡的话，跟屎一样。你要是不知道这个毛病的话，听着还吓人。整个轮子也是矿啊，过坎就没有那个整个车的那个一体性了。听见了吧？拐弯也会有，咯咯吱吱的。看见？现在咱们这个已经升起来了啊，换哪几个胶套？这个是直臂的，1个、2个，和这个弯臂的3个，底下就一边6个了。这个裂的严重啊，然后造成响的这个胶套，这个直臂的跟里边这个造成的响。还有上面那个小骨头也会造成响，底下这个大弯臂的这个裂的厉害啊，把这个大弯臂的压出来，就这个最大的啊，上面是这2个，这也会造成响，这2根小骨头就是上支臂，总共是10个胶套。8根臂10个胶套，底下2个直臂，2个弯臂，上面2个小支臂。现在把整个悬挂给它整个两边的都拿掉，底下支臂连羊角、轴承整个拆掉，上面2根小支臂的螺丝断掉，底下大直臂的螺丝断掉，弯臂的螺丝断掉，把整个悬挂给它端下来。现在这已经拆掉，一边5个啊，全是这大骨头。这胶套，斜歪的严重。这是大臂的，我认为造成滋哇滋哇响的还是直臂上这2个胶套。这2个胶套，你看它跟芯儿分离了，分离了以后呢，你看这个撇多严重。它上下动的时候就是当整个悬挂去活动的时候过坎儿。这是一套原厂的胶套啊，这是小臂的。看一下原厂的，这是原车的臂，一样的吧？这一套一共10个，这是弯臂上面的，弯臂有箭头的。橡胶支座。现在咱们路试一下这个车啊，因为已经换完了。咱现在简单说说换这10个套到底管不管用，就是说到底有什么感受。我先说说我的感受，接了车以后开这车的话，整个底盘慵散，就是别管给油门还是踩刹车还是过坎啊，首先那个最大的异响就是滋滋哇哇的，这个让车主受不了了啊。然后其次就是整个车停车的时候或者是急停车的时候，然后过坎的时候，整个底盘特别慵散，给人状态开着特别不舒服啊。换完以后它的过坎了还是直路了，整体性立马就上来了啊。当然那个异响它也就没了，就是你过个坎它感觉这个车跟底盘它是一体的。之前没换的时候感觉这个车跟底盘
要散那种感觉，不是一个状态。现在咱们试着没有任何异响就可以了，就能交车了，这个车就 OK 了。响吗？不响了。真的吗？真的，那这底盘立马一下感觉就上来了，舒服了，完全开着两个车的感觉。10个套，你说作用相当大，相当于你换了好多臂的，直臂、弯臂、小直臂全换了嘛。咱们再解决一个车的异响，是这个丰田 HA，目前这车是2万公里，咱先试下车。刚才我在路上跟车主已经试了，是一踩刹车，然后一给油门，咯哒一声。咱们再具体试一下，到那前面没人的地方，走。安全带。现在这个车不敢熄火，刚才车主走了，钥匙没给我。我操！现在未检测到钥匙，不敢熄。先赶紧把毛病给它找出来，因为2万公里东西是，就是说底盘的件儿它不可能有坏的地方，你说对不对？肯定是其他小问题。他是一个老客户，一个姐姐介绍的，就那个开那个叫啥？新帕的。新帕特，还有个丰田锐志，他介绍的。刚才我去试完车，不是把他送到振业柏树吗？他一下车一关门，我一脚油门就跑了。我刚跑到这边，掉头这一看，未检测到钥匙。那你跟他说了吗？拿钥匙？我先不跟他说了，这个因为他这个问题肯定不大，先给他解决了。那啥的话，就直接给他送门口去了。先看看啥问题。来，我给油门，你感受一下啊。其实速度快了试着不太出来，速度慢了才能试出来。现在啊，我踩脚刹车，给油门，没感觉，得慢点。快了有时候也有。其实刚才我试那2下，感觉上坡的话最容易试出来。下坡，因为下坡的时候你踩了刹车再踩油门的时候，它没有往上冲那股劲儿，那个声音就不容易出来。因为下坡你踩完刹车再给油门，它是随着又出去了，对吧？我要把它这个问题解决了，它以后保养维修肯定都在我这儿了，因为这是熟人极力推荐的。司机吗？对，感觉到了没？你看啊，这个不明显，咯哒一声，它这个响声会传递到我油门脚底板上。我听见那个咯哒一声，听见了吗？这个没有。你看啊，感觉是哪里？这个声音不是，这个声音不是啊，这是我踩油门、点油门的声音。当我这个脚去点油门的时候，这个响声一出，然后我一踩，不是已经把油门踩下去了吗？然后就咯哒一声那个声音。现在一熄火，咱仨都走不了了。是吧？我先手一警方点2个人带进去。一点。那如果说这个带启停的，还能骑起来了吗？启停熄了，它自己能起来啊。是不是？我刚才一看未检测的钥匙，我就把启停给关了。万一再起不来，那尴尬了。试试在这。别说。有时候大，有时候小。你看这回声音就大，是吧？刚才油门没有。
就是怎么最明显？跑起来，一点，再一冲，一点，再一冲，一点。是吧？来吧，上盖儿。来走。你听见了没？听见了，我刚开始没掉头之前，我在那猜出来两声。我俩再试一圈，我感觉像是发动机在前后走的时候，底下那机器角。这样，你在这别动。那年我走着加快，40码之上再一踩，咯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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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因为像那平衡机脚，你感觉呢？我没试了，我就感觉脚底下一震一震的。脚底下那个有东西咔打一下似的，跟。你把轮往右打死。我听着像那平衡机脚，但是我手想够到它，摸一下看给的感觉到底是不是它，但是够不着。再停一下，不行就回去上架子看一下平衡机脚，螺丝松不松。那个不是转了好几次。你开太快了，我操！给我吓害怕了，我操！你太慢了，试不出来啊！上车，上车，上车！给我整害怕了。好，往后倒。好嘞，找着毛病了，别熄火，下车。哎，你别下车。找着问题了，它这个，你看到这个管了没有？有点感觉了吧？感觉脚底板咯哒咯哒的吧？是不是？它这个管牵制到发动机上，这是电磁阀的废气管和另外一根汽油管，这两根，这是汽油管。这是电磁阀的废气管，一给油门，这个发动机一动，发动机前后一牵制的时候，你看这个管，它晃的时候，因为发动机牵过来，这是它这根汽油管，这是跟碳罐电磁阀的废气通到油箱的，两个都是通到油箱。过来之后，这后边就是防火墙。我手指的后边就是防火墙，然后这两根管过来之后，可以看到走在上面一个卡子。当它下油门、松油门，这个来回晃，
现在给它拉了个拉带，让它不会动，它就不会产生噪音了。一会儿我给它上个小的水管卡，直接给现在咱们这个护板已经装好，落下来试一下看还有没有，没有的话给车主送过去。现在这个问题已经没有了，给车主打个电话，到接车到现在有1个多小时了。喂，姐，我给咱修车的。啊，对。我现在弄好了，我车现在到这个天桥底下，你过来。那个啥，那我车是咋点的问题？发动机后边有个油管那个卡子有问题，然后重新给你固定了一下。你弄得好的啊？对对对。现在一点声都没有了。没了。哎，你咋能行不？哎，你那个啥，我这把车开前脚见，咱就往先上回去转。对，你过来，你把我送回去，正好你再开过来就完了。那你一会儿修车，我有地方停车吗？有地方停。那先停了，俺会儿过来开另外一个车来取来。行，那我就停那儿，因为我一旦停了熄了火，我就打不着了，因为你钥匙没给我。对，钥匙我还拿着。那你那个啥，那你这开过去停到了，俺会儿过去取啊。好了，姐，好。你咋能行哼？好。这把问题先来。对。好。娃都修好了，对，好。过来，你俩这排最后的来，来。能行恨，开回家。没钥匙开了一路。好，停这等他来接车。看了吧？现在熄火了，一熄火打不着喽，没有钥匙。发动机后边跟防火墙的管子，你一加油门一松油门，咔当一声，对，就是那响的。发动机的前头盖在这儿。对，现在好了。一点声音没有。对，一点都没了。没有问题。那玩意儿卡子是个塑料的，完事有可能是东西质量有点问题，然后老松。你这包是上紧的吗？上好了，弄好了，给你固定好了，重新给它。在前头这儿。对呀，发动机在这里边。你把车啥的还有问题？我刚说都是这样的，现在是那个后脚，他给我里头弄这全包围死我吧，这咋弄我咋弄不成？哪个？这有一个那个啥，很尖。我看一下。这是我上头有个塑料的，我咋装不进？这个后边有这塑料盖是吗？对，我都在我还在玩，这俩都在后头撂着，我咋装不进？盖子没在这里边啊。就这个盖吧？应该是我得装上的。我看看。把墨给你切，然后到这儿就好了，那边也吊着呢。你装上了？它有个卡扣，必须得卡紧。这是2.0的吗？这是钥匙给我往后倒一下，打开副驾看一下。我跟你说，我可能是2.0的。你走了就没给我钥匙，然后我就没敢熄火。扣着车架号的。对，那我经常这个哈重的，我把停下来的。我不上香我也不喜欢按上去。我是啥上头的？扣着车架号的。车架号。对。你给我拿点屎，只能是这是2.0的，那你给我哈中间，我机房也不能装。漂亮。装上了。好了。好的。卡紧了。你再看看，要是玻璃棍，咱就那张子连我都。先把这个半瓶再加了。对。你刚把这解开这里头些毛病。对。首先停。我跟我那伙计，他开着，我趴在上面停，然后我在看你在上。这个车对
这个发动机在一起一落的时候，那一瞬间这个软管嘛，然后底下它有个铁管一直在敲这个防火梁，就是防火墙，然后导致的一给油门一松油门，一给油门就咔嗒一声，咔嗒一声。没有啥盖子吗？我上咱这都看不见这。它这个没盖子。那为啥没有盖子？这出厂就没给你带。这是你看我上头都看不见。那上面全扣着盖呢。扣是你看这可能车胎烂的吧？不是。你先看见，看这往里面盖。是。我到4S店去呢，跟我把车夹起来呢，说我咋。说啥？就是跟你说呢，是我个轮，你说我轮那个轮子有问题。轮子我旁边有个啥挡板的，我就给你夹。把那夹在那里边。我看缺不缺？我也不会夹。4S店说挡板给你掰了一下。你是把我挪的，你是平的，还是平的？那个锤子，不用钥匙去，你把遥控解锁就行了。满了。有你在那个啥？我这才保养的没有多长时间。我每次保养的时候，他的车都全部加满。对，那还省这点吧，我还是要。这点扔后备箱吧。好了。对，好。谢谢。没事，行了。给你扫。不要。哎，给你扫。顺手的事儿，不用，真不用。还好给你辛苦钱。我这姐给我介绍不少客户了，没事，你以后保养过来就行了，行不行？那咋好意思？下回等你保养。保养你以后只要是车有啥问题，你直接过来。对。我钣金喷漆啥都能弄。啊，对，我给你让我为啥贴膜呀？上次我姐那帕特也是我给她弄的。你让我为啥要贴个膜呀？就是因为我把这撕的这碗喷漆的话，要花6、7百，那我想贴个膜3000，还不如贴个膜。我车原来都是这颜色，你看。我原来红色啊。就是因为伤太多了。不是伤太多，就因为这刺了一下，喷漆呢是把这个3个面都要喷哈，这个面还有这个面都要喷。对。那得那钱。那得有钱就是能喷，跟这一模一样不？肯定能啊。一模一样。一模一样。他咋头都在这还是修了一次了，本来喷了好一模一样啊。一模一样。我上次那个也喷了好几个面。那喷了得有右边、左边、后边。反正喷好几个面。都弄了好几个面。能喷啊。能喷。哎，对，那俺这帮这有车你有啥？对，有车有啥问题，走保险了或者啥的，你直接过来就行。我跟他们说，他刚才那个也是，一回头车要保养的话，直接让他看一下。他都在这跟他指着，都在这。好了，那就直接走就行了，没事。行，有事打电话去。好，没事，慢点啊。这是交警拖车吗？你直接加我个微信去，有事可以咱发微信。你直接扫我。行，慢点去。没事。好，没事去，走吧。好，拜拜。昨天那个车呢，到今天咱们再回访一下，问问他还有没有这个意向，让他一次记住咱，多给咱介绍客户。看一下，这是昨天下午3点50发的消息，也就是加的好友。我今天1点钟问的他，怎么样姐，那个意向没有了吧？他说没有了，你真的是技术好。我说以后有客户多给介绍一下。他说那就不用说了，光我们姐妹几个家里都是俩车。我说好的。他这个车咱为什么给他免费呢？因为是熟人介绍过来的，而且这个熟人呢，他已经给我介绍好多客户了。一是这个前提呀，二是咱必须得解决了，而且还不能让介绍人失望，对吧？这样他们才能给我介绍更多客户，因为也是一个好的群体，所以能带来更大的利润。不要只看现在，要往后多看一下。